1月15号，中国外交部长秦刚结束对埃及的访问，为此次非洲之行画上圆满句号。秦刚此行共出访埃塞俄比亚、加蓬、安哥拉、贝宁和埃及5个国家，以及非盟总部、阿盟总部。这是中国外长连续33年选择非洲作为新年出访的第一站，再度印证中非深厚的传统友谊。而美国视非洲为大国博弈的角力场，秦刚刚结束对非洲的访问，美国财政部长耶伦就将在本周访问非洲3国。埃及是秦刚非洲之行最后一站。当地时间1月15号，埃及总统塞西在开罗会见到访的中国外交部长秦刚。塞西说：“埃中友谊历史凝结，牢不可破；埃中共建“一带一路”成果丰硕。埃及欢迎更多中国企业来埃及投资兴业。”塞西还强调，中方近期优化调整了新冠疫情防控措施，埃及人民热情欢迎中国朋友尽快来埃及旅游。秦刚转达了习近平主席的亲切问候和良好祝愿，两国元首高度互信，保持密切交往，为中埃全面战略伙伴关系注入强劲动力。中方同样期待紧密对接各自发展战略，加快推进重点合作项目“一带一路”建设和中阿峰会成果在埃及取得更多成果。2016年，我曾随习近平主席访问埃及。埃及呢，有句谚语：喝过尼罗河的水，一定还会再来。所以再次来到埃及，我倍感亲切。埃及当地媒体还报道称，中埃就围绕苏伊士运河建设的工业物流中心、苏伊士运河经济区和开罗以东新首都的建设合作等达成诸多共识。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在17号的例行记者会上介绍，秦刚所谈得到埃方高度赞赏和积极回应。埃及外长舒克里表示，中国为维护世界和平和地区稳定发挥重要作用。埃方赞赏中方在巴勒斯坦问题上发挥的积极作用，期待与中国在联合国、77国集团和中国等平台加强协调配合，维护国际关系基本准则。2022年12月30号，秦刚出任外交部部长。在这个辞旧迎新的时间节点，作为新上任的中国外长，秦刚在年初的首次出访引起广泛关注。外界注意到，秦刚此访延续了中国外长连续33年年初首访非洲的优良传统，体现了中非深厚的传统友谊，也见证着中非友好合作关系不断迈上新台阶。深圳卫视记者注意到，从地理位置而言，秦刚此次行程辐射非洲各个方向。此外，5个国家中既有埃塞俄比亚、埃及这样人口以及经济体量大的国家，也有贝宁这样面积较小、人口稀少、较为贫困的国家，同时还有安哥拉、加蓬等和西方关系紧密的国家。这样的安排也被外界认为具备大小兼顾、新老结合、涵盖面广多重特点。值得注意的是，秦刚还访问了分别位于埃塞俄比亚和埃及的非盟、阿盟总部，折射出中国发展对外关系的新思路。这可以体现出中国是把非洲看成是一个整体性的力量，表现了中国对非洲这种一体化的这样的一个支持和重视。非洲媒体注意到，近年来中非合作长足发展，中非贸易总额甚至达到了美非贸易额的4倍，这在美国政坛引发焦虑。继去年拜登召开第2届美非领导人峰会之后，美国财长耶伦也将于17号起访问塞内加尔、赞比亚和南非3个非洲国家。根据美方的计划，总统拜登、副总统哈里斯、美国贸易代表戴奇、商务部长雷蒙多也将先后到访非洲。美国舆论认为，美国高层的一系列访问旨在对抗中国在发展中国家影响力。但正如秦刚11号同非盟委员会主席法基共同会见记者时所说的，非洲是国际合作的大舞台，不是大国博弈的角力场。秦刚表示，非洲是一块崛起的大陆，希望的沃野，充满生机和活力。没有非洲的和平与发展，就没有世界的稳定与繁荣。非洲需要的是团结合作，而不是阵营对抗。任何国家、任何人都没有权利强迫非洲国家选边站队。
津巴布韦先驱报文章指出，20年来，中国与非洲国家建立了牢固、富有成果和互惠互利的关系。在新冠疫情期间，中国在非洲投资基础设施建设、促进贸易，向非洲国家提供援助。多项合作显示，这个亚洲巨人不寻求主宰其他国家，也不谋求成为新的霸主，他也不干涉别国内政。中国的政策非常成功，以至于在非洲年轻人中，中国比美国更受欢迎。在这方面，以干涉政策、单边主义、强加制裁、胁迫和筑起不容忍之墙著称的美国，已经在中国面前失去了优势。该报还指出，美国也对非洲做出了一些承诺，但美国人更应当花心思在怎么去兑现这些承诺。耶伦的这一次的这样的一种访问非洲的话呢，他可能是有多方面的这样的一个意图，包括经济层面的、政治层面的。这么多些年以来，可以说是各个大国都在加强和非洲的合作。但是呢，很多大国、一些西方国家的话，他给非洲提出了很多的合作倡议、很多的项目、很多的资金，但是呢，最终落地的比较少，很多都是口惠而实不至，或者说是雷声大雨点小，真正落地的没有，或者说很少。而这个和中国的这样的一个对非合作的话，形成了一个比较鲜明的一个反差。好，相关题马上来连线特约评论员陈斌，陈先生好。中国外长秦刚的非洲行结束了，有哪些收获和成果呢？国际舆论又怎么看？主持人好，中国新任外长秦刚的非洲行呢，一路上都被国际媒体所关注。一方面呢，看新外长的外交风范；另一方面，看中国如何强化中非关系，应对美国对非洲的插足。国际媒体的评说呢，恰好反映出这个对秦刚外长的非洲行的成果。首先呢，秦刚外长的非洲行是经过精心谋划的，颇有韬略。从出访国家选择上，5个国家囊括非洲东南西北中，显示出这个中国呀对非外交的宽广视野，不在非洲大陆的任何地区留下空白地带。这5个国家呢，有富有穷，有大有小，有老有新朋，显示出中国对外交往的基本原则，也就是平等互助、合作共赢。美国学者呢还注意到，中国外长访非啊，真的是疏而不漏。从语种上看呢，它的行程包含了阿拉伯语、英语、法语、葡语国家。其次呢，中国外长的非洲行凸显了深化中非全面战略合作伙伴关系，特别强调要进一步的提质升级。这表明呢，中国式现代化为非洲提供了新的机遇。美国的非洲问题专家说中国除了扩大与非洲的新兴产业合作，还应当向非洲国家传授行政治理能力，帮助非洲国家提升行政效率和官员的政绩观。第三呢，是积极的应对国际关切，切实帮助非洲国家渡过债务难关，显现出中国对非洲国家的发展是情真意切。秦外长非洲行同意免除贝宁的部分债务，与埃塞俄比亚签署了免除部分债务的协议，这有力地驳斥了西方国家所谓的债务陷阱谣言。迄今为止中国已经和19个非洲国家达成过债务减免协议。第四中美在非洲问题上的不同姿态，让非洲人民更加信任中国。上个月，拜登在华盛顿主持召开了这个美非峰会，承诺美国将全力关注非洲的未来，但是迄今为止没拿出什么真金白银。中国则是一直在非洲增加投资，加以援助。那么在这个建设大部分基础设施以后现在提出提质升级，扩大合作渠道，给非洲的都是些干货，比如说“一带一路”项目，这强化了非洲人对中国的信任感。中国收获的信任和尊重要比美国多很多。曾在非洲工作过多年的一位美国外交官说过去30多年，中国外长的新年首次出访都是非洲，而美国国务卿1年甚至几年都不去非洲出访，难怪人家非洲更加信任中国。美联社、法新社、路透社等媒体都追踪报道了中国外长的首秀，都在讨论为什么中国是13年来非洲最大的贸易伙伴，为什么中国和西方对非洲的策略不同，结果也就不同。这个秦刚在与非盟主席共同举行的记者会上的一句话被广泛的报道。这句话是非洲应该是国际合作的大舞台，不是大国博弈的角力场。好，谢谢陈斌先生在线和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
国务院副总理刘鹤将于当地时间18号与美国财长耶伦在瑞士名城苏黎世会谈。刘鹤17号在达沃斯世界经济论坛上发表讲话时表示，经过努力，2023年中国经济会实现整体性的好转，经济增速达到正常水平是大概率的事件。针对有杂音称中国要搞计划经济，刘鹤强调这是根本不可能的，中国人民不会走这条路，中国要坚定不移深化国有企业改革，毫不动摇地支持民营经济的发展壮大。美国财长耶伦将于18号与中国国务院副总理刘鹤在瑞士苏黎世先行会面。中国商务部表示，此次会晤是为落实两国元首巴厘岛会晤达成的重要共识，加强宏观经济和金融政策协调。这也是刘鹤与耶伦两人的首次面对面会晤。此前两人进行过3次视频会谈。耶伦多次表示对访问中国持开放态度，并期待着与中方官员进行比此前更为积极的互动。自去年这个中美两国元首在这个巴厘岛举行会晤之后，实际上呢，两国这个各层级的这种正常的这种沟通交流都已经开展起来了。外界注意到，刘鹤与耶伦会面的地点在瑞士苏黎世。刘鹤在瑞士达沃斯出席世界经济论坛，而耶伦是访问非洲途中转到苏黎世。英国金融时报认为，这显示尽管中美两国在贸易和台湾问题上仍未降温，但两国高层仍致力于改善两国关系。德国之声指出，在全球经济前景暗淡、地缘政治动荡的时局下，中美两个世界大国的一举一动备受关注。根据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等的预测，与2022年相比，2023年的全球经济将更不容乐观。外界认为，刘鹤与耶伦的会面实际上也对外传递出了中美重视经济合作的信号，提振全球市场信心。中国2022年的经济成绩单再次展现出强大韧性。2022年 GDP 超121万亿元，同比增长3%，这是继2020年、2021年连续突破100万亿元、110万亿元之后，再次跃上的新台阶。国家统计局局长康毅在17号的记者会上分析认为，国民经济顶住压力持续发展，2023年中国经济会整体好转。疫情防控复工复产这个状况呢，我相信我们记者朋友们都感受到了，国内的航班这个已经恢复到了2019年的80%以上，所以这些这个生活秩序的恢复，那么都将给我们2023年的经济增长创造更好的条件。不少外媒注意到，中国经济增长快于多数主要经济体。据国际货币基金组织预测，美国、日本2022年 GDP 增长都低于2%，在多重超预期因素反复冲击下，中国3%的 GDP 增速是一个比较快的增长速度。在评价2022年中国经济运行表现时，会上用了“殊为不易，成之为艰”这2个关键词。国家统计局局长康毅强调，考虑到国际环境复杂严变，世界经济增长趋缓，中国能交出这样的成绩单，充分彰显了经济的强韧和旺盛的活力。那么，我也注意到境内外媒体对于2023年经济形势展望都十分关切。对此，会上表示，随着我国优化调整疫情防控措施，有序复工复产，都将给经济增长创造更好的条件。美国《华盛顿邮报》注意到，迹象显示中国经济正在活跃起来，大城市搭乘地铁的人流正在迅速恢复正常。过去1年，大部分时间足不出户，积攒了储蓄的消费者有钱可花。更令外界欣喜的是，中国经济复苏将产生积极的溢出效应，有助于防止全球经济陷入衰退。国际货币基金组织总裁格奥尔基耶娃就称，中国经济复苏的能力很可能是2023年全球增长的最重要因素。摩根士丹利还在1个月内2度上调2023年中国经济增长预测，从上月中旬预测的5.4%提高到最近预测的5.7%。法国外贸银行亚太区首席经济学家埃雷罗表示，在全球经济面临艰难之际，寻找解决之道的人们将目光投向亚洲，并期待中国能像2008年那样再次带动世界经济走出泥沼。稍微往前追溯一下，从2013年到2021年，就我们国家统计局的这个数字显示，中国的经济增长率平均是6.6%，世界经济增长率这同一时期呢是2.6%，高出了几个点，4个点。也就是说，在这一时期，中国经济对
世界经济的增长贡献达到了38.6%，已经超过了 G7 这集团的这个总和。这种经济引擎作用，经济引擎的地位非常突出。与主要的这个经济体相比，我们的呢经济增长呢将会非常的亮眼。针对外界普遍看好中国经济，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表示，中国政府因时因势主动优化调整疫情防控措施，是高效统筹疫情防控和经济社会发展的正确之举。随着中国疫情形势整体向好，生产生活秩序加快恢复正常，中国经济社会活力和潜能将充分释放，为推动世界经济复苏注入更多信心和力量。澳大利亚总理阿尔巴尼斯近日公开表示，澳大利亚力求全面恢复与中国之间的贸易。他强调，自己将致力于发展澳中关系，让两国关系变得更加积极，符合双方利益，释放出中澳关系怎样的重要信号。当地时间14号，正在澳大利亚昆士兰州视察的阿尔巴尼斯对媒体强调，中国是我们的主要贸易伙伴，澳方正致力于改变双方的关系。阿尔巴尼斯称，澳大利亚力求全面恢复与最大出口市场中国之间的贸易，让澳中关系变得更加积极，符合两国利益。就在阿尔巴尼斯此番表态之际，澳大利亚国内近日出现中国钢企将恢复从澳大利亚进口煤炭的传闻。煤炭是澳大利亚的大宗出口商品之一，作为澳大利亚最大的贸易伙伴，2020年前，中国一直是该国煤炭的主要进口国。但随着莫里森前政府采取的一系列对华负面政策，导致澳中关系迅速恶化，两国的煤炭贸易也降至冰点。应该说阿尔巴尼斯上台之后呢，中澳关系呢，应该说进入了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这个发展的这个趋势。阿尔巴尼斯的这个表态呢，实际上是在中澳高层进行了一系列互动之后，应该说双方建立了一个这个政治互信之后的一个自然的一个结果。那么包括煤炭还有其他这个商品在内的这个经贸的关系的一个恢复，那么实际上都是建立在双方政治关系恢复的一个基础上。中国驻澳大使肖谦近日在堪培拉表示，是否恢复进口澳大利亚煤炭取决于中国企业。他强调，煤炭买卖是一门生意，要由两国企业自己做主。肖谦还表示，澳大利亚的许多产品都受到中国市场青睐，随着当前中澳关系迎来转机，相信这会给中国企业和消费者更多采购的动力。I hope that both sides will show goodwill.Sincerity, we would come back to a normal kind of relationship, and let's see what we can work it out, either multilaterally or bilaterally. 彭博社认为，这是中国官方层面首次正式就放开澳煤进口作出表态，显示中澳关系正在回暖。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10号表示，中澳经济高度互补，希望澳方同中方相向而行，朝着互利共赢的目标做出努力，推动两国之间重建互信，两国关系重回正轨。随着澳方主动释放出一些对华友好的信号，中国人民也予以正面回应。在近日国内一家旅游网站发布的2023年春节旅游市场预测报告显示，澳大利亚位居春节期间最受中国游客欢迎的10大出境游目的地榜单之首。墨尔本春节订单同比增长超50倍。分析指出，这显示中澳两国之间人文纽带韧性十足。分析还认为，当前中澳两国都正在稳步摆脱疫情影响，大力推进重振经济的措施。作为两国关系最重要的助推器，经贸合作将有望得到全面恢复乃至加强。因此，中澳关系是健康稳定发展，还是矛盾冲突不断，很大程度上取决于澳方如何看待两国关系，采取什么样的对华态度。中澳之间吧，应该说是在经济上、经济结构上是一种非常互补的关系。那么比如说中国需要大量的这种能矿的产品，那么来支撑中国的这个基础设施建设。那特别是疫情恢复之后，那么中国对于这种大宗商品的需求量更加大了。那么澳大利亚正好是能为中国提供这样一种能矿产品的这种供给。那么另一方面，对澳大利亚来讲呢，那么它也是一个出口大国，那么它的能矿产品，那么对它的国家的经济发展、经济增长，那么出口也非常重要。那么中澳之间的经济合作应该说是一个互利的过程。
事实上，中澳关系曾长期走在中国同发达国家关系前列。2003年，澳大利亚曾发布外交和贸易政策白皮书，其中对中国中澳关系的积极正面定义，在一定程度上促成了2014年两国将双边关系升级为全面战略伙伴关系，以及2015年中澳自贸协定的正式实施。此后，中国连续超过10年成为澳大利亚第一大贸易伙伴、出口市场和进口来源地，双方合作领域广泛。然而，从2017年起，澳政府受美国政治风向影响，开始把中国视为战略竞争对手，在澳国内掀起一股反华逆流。时任总理特恩布尔盲目追随特朗普的恶华印太战略，通过了针对中国的所谓反外国干涉法，并率先全面禁封华为参与当地 5G 网络升级。其后的莫里森政府更是以莫须有的国家安全名义，限制和阻挠中国在澳投资，使中澳关系一落千丈。就连作为两国关系压舱石的经贸合作也受到波及。2020年8月，澳大利亚单月对中国商品出口骤降超过26%，引发澳大利亚商业界和舆论界对两国关系持续恶化的担心。去年5月，阿尔巴尼斯新政府上台后，鲜明地在对华政策上与莫里森政府进行坚决切割，一度跌入冰点的中澳关系也陆续出现了回暖迹象。年近85岁的澳大利亚首任驻华大使史蒂芬·菲茨杰拉德曾发出呼吁，澳政府对华政策必须远离麦克风外交，因为敌对语言毫无用处。他近日在接受采访时分析，澳大利亚国防力量和情报部门交织在一起，在一定程度上限制了该国外交政策的独立自主性。美英澳三国建立奥库斯军事联盟就是最新例证。再加上由军工集团以及美国政府资助的右翼智库推波助澜，政府决策必然倾向鹰派，从而限制澳方对华交往时的回旋余地。但菲茨杰拉德同时表示，他很欣慰地看到新政府上任后，在处理对华关系时表现出了成熟的一面，中澳双方也都释放出很多缓和关系的善意，对两国未来通过建设性方式达成新共识，他抱有乐观期待。美国国务院日前宣布对台军售火山布雷系统，总额1.8亿美元，预计将于本月生效。但这项军售案在岛内引起巨大争议，不少媒体质疑其违反了禁止使用地雷的渥太华公约，认为民进党当局是要配合美国，令台湾这个美丽的宝岛变成恐怖的地雷岛。还有媒体曝光，美国产的火山布雷系统已经停产多年，美国自己不用，却拿来祸害台湾，其心可诛。据悉，台当局最新对美采购14套 M136 火山布雷系统，总值48.8亿元新台币，约合人民币11亿元。M136 车载火山布雷系统由 M139 分配器加上 M87A1 地雷筒组成，其中 M139 分配器由安装在 M977 重型机动战术卡车上的4个发射架组成，每个机架可容纳40个 M87A1 地雷筒。地雷筒包含6个地雷，因此一套系统一口气可装载960个地雷。当布雷车以8至89公里时速前进时，可在两侧25至60米的区域内布雷，10分钟内埋13440颗地雷。台湾联合报指出，美向台湾兜售火山反坦克布雷系统，目的是暂时在台湾岛的滩岸执行区域阻绝。台防务部门对美方表达诚挚感谢，但二战后台湾本岛从未布雷。除了舆论，岛内的政界和学界都有不少人大声反对这项军购案，避免让台湾岛沦为地雷岛。1997年，100多个国家签署加入反地雷的渥太华公约，这是由于地雷具有造成不特定人员伤亡的特性。美国的火山布雷系统是冷战时代产物，在多国签署渥太华公约后，该系统曾被封存20年，直到2014年乌克兰爆发战争后，美军才于2017年重新启用这项系统。台军方狡辩称，由于使用的不是传统地雷，而是所谓战防雷，因此向美国采购火山系统没有违反渥太华公约。所谓战防雷被设计成只针对车辆等大重量的目标，人踩上去不会爆炸，但国际著名反地雷组织 ICBL 及美国人权团体多年来质疑，这款地雷一样会造成无辜民众伤亡，也应同样被禁止。
实际上，生产战防雷的企业也在使用手册中警告，不当移动就可能会导致爆炸，而且也不排除遗留的地雷会因故障而被触发爆炸等情况。还有人表示，压不爆的地雷更可怕，因为不知道它到底什么时候才会爆。退役少将张宝利撰文质问道：布雷真的能有效减缓解放军的登陆时间吗？台湾四面环海，一旦布满地雷，真的就能歼敌于滩头，使解放军不敢越雷池一步吗？有分析认为，因为台湾的布雷车由于必须有重型卡车装载，因此体积大、目标大，很容易被空中盘旋的无人机发现。此外，如今的解放军已经大量装备了直升机，未来登陆台湾，解放军登陆部队可以乘坐直升机越过滩头，直接在台湾纵深地区激降。台湾少量 M136 布雷车根本无法阻止解放军登陆。刚好就在我们说要买火山布雷车的时候呢，其实中国大陆刚好就公布了他们就正在展示他们的无人扫雷车。到最后呢，他们可以用无人扫雷，而我们可能要用人肉来扫雷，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区别。所以如果我们付了很大的代价，最后你在战术上面没办法发挥主治的效果的时候，那台湾付这些代价的结果，只有军火商得利而已啊！偏偏台湾有个傻子叫做民进党，巴不得台湾不要当成人，偏偏要把台湾变成火药库，配合美国让台湾成战场，民众当肉盾。台湾《中国时报》质疑，既然台军这次这么高调求购美国的火山布雷系统，为何每年的汉光军演从实兵操演到电脑兵推，在各个环节都从未纳入地雷的部分？这显示地雷从来不是台军的选项，不在本岛布设地雷，也是台军多年来通过血的教训得来的经验。然而，民进党这次为了抱美国大腿，连最起码的常识都放弃了。而且，美方出售火山布雷车，显示美方战术思维以及将台湾本岛列为主要战场，这真的是台湾民众可以承担得起的后果吗？布雷车难道是布在福建沿海吗？是布在金门马祖吗？还是布在澎湖呢？好像不是，就是布在我们的海岸。所以简单来讲，答案就昭然若揭，那就是在台湾打啊。那如何打？那不就打一个焦土战吗？因为当你布雷的时候，是人车都不能过啊。那台湾人自己也会误触地雷啊。这样的一个布局的状况，象征台海防卫作战的构想，已经从海上变到岛上，已经从海空变到陆地，已经从专业的军人变到一般的平民，然后已经从我们的岛上面必须要到处都要有刺针飞弹，甚至要全民皆兵，要战到这个最后一兵一卒。这样的一个台海防卫作战构想，其实不应该是台湾的未来。好，相关话题马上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吴健，吴先生好。美国宣布对台军售火山布雷系统，号称针对解放军2栖快速登陆。那您对美台军售新花样怎么看呢？就事论事，这次买火山还算是台湾在不对称建军上花了点心思，也就是无法在海空上和我们较量后，退而求其次，构建手势布雷能力，以图顽抗。早在2017年，美学者易思安所写的《攻台大揭秘》一本书在岛内大火。连台军都引为智囊。这本书第4章重点描述所谓大陆选择攻台地点要害是适合首波快速投放营规模兵力兵器，最好是一处大沙滩，附近有机场港口，方便后续梯队跟进。而这也被称为所谓的胜败24小时。按照台军认知，全岛皆临海，可适合营以上规模登陆的滩岸却局限在14到18处，也就是所谓的红滩，而且有的红滩常年面临海岸线侵蚀和沙石流失。所谓的红滩普遍的宽度只有3到5公里，如果考虑对手登陆后要尽快夺取港口机场，随即建制台湾心脏，目前台军所认定的头号红滩就是巴黎芦竹到观音一带，为此就必须死守永安、南寮渔港和台北商港。这就回到了话题本身，为什么台湾陆军出手去买火山？而且有消息说，主要给驻台北的6军团各部，这就是重要原因。目的当然是快速布置雷障，迟滞和约束登陆兵，为后续增援部队赶到赢得时间。但换个角度看，这种建军思维于事无补。观察我们这些年合成化建设，
对付像火山这样的障碍早已不在话下。且不说大家早已耳熟能详的大批无人作战装备已经列装，即便拿传统工兵来说，对付雷障早有办法。现在我们合成旅里面不仅有包含战斗工兵的战斗支援营，各合成营也有工兵分队伴随。特别是这些年，我军的工兵训练早已超越包括2栖登陆在内的野战环境，都延伸到居民地城市战了。如果碰到火山企图制造雷障，理论上不要工兵出面，在信火一体的我军火力打击面前，火山发射平台的存活都成问题。即便他们侥幸构成雷障，我战斗工兵已知的一些装备轮番上阵，就完全能够克制对手。如果有朝一日面对火山，撇开先发制人打击不谈，我工兵而言也不过是家常便饭的清障作业，更准确的术语叫执前清障，也就是在敌火威胁下，用有人无人的工程保障力量独立或配合其他力量，迅速开辟安全道路。公开的信息显示，我工兵已经拥有大量的无人平台，从单兵携带的小无人机，再到班组的扫雷机器人，再到带有云豹扫雷具的大型扫雷车，可以说魔高一尺，道高一丈。如果您还有什么怀疑的话，可以看看我军支援到联合国人道扫雷任务里的各种器材，已经得到了非常好的口碑。还是那句话，台湾只在以武拒统的建军努力都是毫无意义的。美台不断军事勾连，类似卖火山布雷系统这样的地刀子行径，会对解放军维护主权和祖国统一造成多大牵制呢？美国的国家利益杂志前年有个说法，很能总结美国武装台湾的套路，那就是把台湾变成持久消耗中国大陆的绊索，在此之下，所提供的武器就无所谓过去的进攻与防御之分了。而且美国刻意用大促销的方式刺激台湾购武的胃口，制造两岸对立，同时技巧性的防止突破大陆的底线，把冲突保持在冒烟而不燃烧的状态，避免售台武器轻易变成大陆的战利品。理论上，伴索战略奏效的本质是美国先以大投入去加粗加宽盟友或伙伴这根绊索，并以有事时出动大规模部队介入为政治保证。美国或许在韩国、以色列甚至乌克兰可以这样干，但在中国台湾想如法炮制，那就滑稽了。首先，伴索战略是要让美国的对手知难而退，但台湾呢，涉及中国核心利益，加上两岸力量对比早已倒向大陆一边，美国无论怎样递刀子，都不可能扶起台湾这个阿斗。其次呢，美国当前推进的印太战略虽然有扶持台湾的内容，还包括在台海周边大搞情报联盟，海空军航行飞越自由，甚至未来要在冲绳搞滨海团，在我们家门口弄得天天有事儿。但归根到底，这些措施对一个大国是无效的。正如新美国安全中心的报告《对半战争》里所描述的，中国大陆所营造的反分裂军事遏制力量成长更快，对美国印太军事布势乃至同盟伙伴关系造成了挤压效应。报告强调，与其不停地刺激大陆武装台湾，美国不如将自己所期望的降低中美战略风险磋商与停止重大对台军售结合起来，逐步限制和降级美台军事合作关系，这样才更符合美国的战略利益。主持人，好，谢谢吴健先生在线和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日本和印度周一启动首次联合战斗机演习，日本防卫省声称这是与印度加强防务关系的最新努力。值得注意的是，这也是印度空军战斗机首次到日本本土参加联合演习。在美国加紧推行印太战略的背景下，此次日印演习背后打着什么算盘？据日本防卫省发布的消息称，来自航空自卫队的4架 F2 和4架 F15战斗机预计将参加此次为期11天的战斗机联合训练。印度国防部表示，4架苏30 MKI 战斗机、2架 C-17 运输机和1架伊尔78加油机以及150人的空中兵力将代表印度空军参加此次联合训练。演习在靠近东京的茨城县百里空军基地附近空域举行。
日本共同社称，此次演习是在2019年日印外长防长2+2会谈期间敲定的，但受新冠疫情影响，联合训练项目被推迟至今。据日本防卫省发布的新闻稿，参演的4架 F2 战机来自航空自卫队百里基地的第7航空团。F2 是日本航空自卫队现役多用途主力战机，在美国 F16 战机基础上放大研制而成，可挂载对空、对地反舰武器，属3代机。另外4架参演战机 F15J 来自石川县小松基地的第6航空团的第306精英飞行队。该飞行队是日本空自的王牌部队，曾多次参加美国红旗演习，通常在训练中扮演假想敌。而该部队所驻扎的小松基地位于日本岛中西部，正对日本海，对于北方的俄罗斯和西南方的中国部队都具有战术警戒作用。印度方面，参加演习的2架C-17运输机主要为演习运送人员和装备，1架伊尔78主要为苏30 MKI 提供加油支持。苏30 MKI 是印度空军主力战机，为俄罗斯苏30战机的对应出口型号。此次参演的4架苏30 MKI 来自印度空军西部司令部有着沙漠猛虎之称的第220中队，该中队长期驻扎在哈尔瓦拉空军基地，毗邻印巴边境，距离中印边境约300公里。有分析认为，这是日本自卫队首次近距离接触苏30战机，这是一款中印空军都有装备的俄制战机。日方或谋求通过与印军的联演来收集苏30的实战性能等情报，例如空中机动性、巡航范围、油耗以及维修周转时间等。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对于日本空中自卫队来说，它通过这个演习其实是就是比较少见的能够就近距离的接触这种并非是对手的，而是一种可以和你配合的这种苏30系列的这个级别的战机的这种性能和性能特点。而对于这个印度来说呢，它可能可以从日本这边了解到一些相关情况，以及他们可能事后建立的这样一个联络机制。这个联络机制未必会立时对于周边局势产生影响，但确实会给这个两军的这种作战能力的提升带来一定的方便。此外，日媒十分关注这次印方派出的印度空军中队长阿瓦尼查图维迪，她也是印度第一位参加国际演习的战斗机女飞行员。这次她驾驶苏30 MKI 战斗机。资料显示，阿瓦尼此前驾驶的是比较老旧的单座米格21战机，而苏30 MKI 重型战斗机是一款双座战斗机。有观察认为，印度让米格21战斗机的女飞行员坐在苏30 MKI 重型战斗机上赴日军演，作秀的意味更浓。印度不希望把自己的这个国家形象打造成就是说与就是紧密捆绑在美日战车上的这么一个形象。从印度的角度来说呢，它的一切的行动其实根本出发点还是这个印度自身的国家利益。那么从这个空中的这种演习来说呢，可能更多的还是印度军队的作战能力，因为这个日本的这个空中自卫队，它有这个类似于像 F16战机的这种 F2战机等等的一些这个装备，所以说呢，它又可以通过这种空中的对练，更多的了解一些类似于巴基斯坦空军的这种装备的这个性能特点。所以说呢，这个对他来说就是实质上的好处会非常的多。对于他来说，就闷声发大财，低调从事，从而避免外界的关注，获得更多实际的利益，是他的一个比较重要的一个考量。在17号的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发言人汪文斌对日印军演作出回应。我们注意到有关报道，有关方应多做促进地区国家安全互信、有利于维护地区和平稳定的事。值得注意的是，日本和印度之间的军事联系近年来较为频繁，两国都是美日印澳四边安全机制的成员。去年11月，为纪念这一机制成立30周年，四国还首次将马拉巴尔大型海军联演的地点定在日本关东以南的太平洋海域。除了提升联合演习的频率，日本和印度还模仿美日外长防长2+2会谈，建立了日印2+2。去年举行了第2次会议，当时印度防长辛格表示，
示，印度与日本将继续推动特别战略与全球伙伴关系。印度与日本的防卫合作将在确保自由、开放以及法治为基础的印太工作上扮演关键角色。印度对日本计划在未来5年将防卫费翻番表示支持。日印双方还敲定了包括马拉巴尔在内的每年3场大型联合演习，例行性举办。从这个大的层面上来说，这个地区局势肯定是不会因为一次小小的这种两军的这种合练，而且规模不是特别大的这种合练，而有这个什么根本性的影响。观察也指出，相比于日本高调谋求扩军备战不同，已经是正常国家的印度要低调许多。在美日印澳四边关系中，印度相对而言并不积极，甚至还被美国舆论称为是四边机制的一块短板。而印方则强调要保持印度的外交和军事独立自主。另一个值得观察的点是印度和俄罗斯的关系。去年俄乌冲突以来，面对美方的强力施压，印度仍然与俄罗斯保持了良好的关系。当美国在联合国发起针对俄罗斯的表决时，印度也拒绝支持美方。去年9月，印度还不顾美方的不快，派出部队参加了在俄罗斯举行的东方2022大型联合军演。此外，印度还是上合组织和金砖国家组织等机制成员，这些都是印度深化对俄关系的表现。